开嘎后，乃黑 K 一醒伤。在做运动之前，记得要先暖身，才不会受伤哦。待会我们会先做4种下肢的暖身。那第一个动作我们会让你的脚稍微向前跨一步，脚尖略微往上，让我们慢慢的由下往上去延伸我们的身体，吐气慢慢的起来。那记得2只脚左右要换边，吸气往下，再慢慢的起来。这个动作我们可以去延展到我们的大腿后侧，跟我们的小腿的后侧，还有我们整个腰背部。吸气，吐气，慢慢起来。那另外1只脚我们就踩稳，膝盖弯曲，慢慢的让我们的身体往下。回来之后我们要做的是第2个暖身的动作，我们会让我们的大腿抬起来，尽量让我们的膝盖靠近我们的胸口。记得在做的过程都要保持抬头挺胸。不管在暖身还是运动的时候，记得不要憋气，吐气慢慢的抬高，回来，再换边，吐气抬高。这个动作可以去活动到我们的髋关节，还有我们的臀部。好，下一个动作我们会做的是像翘脚的动作。我们往侧边，跟刚刚的动作很像哦，尽量让膝盖往侧边延伸，一样可以去活动到我们的臀部，还有我们的髋关节。吐气，慢慢的往上，让它抬起来，吸气慢慢下去，吐气慢慢的往上，膝盖抬高，回来之后再换边，吐气往上，回来之后再换边。吐气，抬头挺胸。好，最后一个暖身的动作我们会让你的脚往后延伸，另外1只手可以保持平衡，膝盖我们要让它合在一起。回来之后再换边，膝盖合在一起。好，这个动作会需要考验大家的平衡感。如果可以的同学我们可以让你的脚跟靠近我们的臀部，去延展我们的大腿前侧。很好，那4个下肢的暖身就完成喽。待会上半身我们暖身的话，我们两只手掌心朝上，先稍微活动一下我们的肩膀，调整一下呼吸，肩膀去放轻松因为现在很多人的肩颈都会比较容易酸痛，比较容易紧绷哦。好，接着回来之后我们可以让你的手叉腰，慢慢的往侧边去延展，回来。再换另外1只手，往侧边去延展，身体弯弯的，像一个英文字母的 C， 往侧边，会感觉到我们的身体的侧边整个被延伸开来，再慢慢的回来，记得调整一下呼吸，往侧边，再换边。好，最后我们让2只手抓在一起，慢慢的去转动我们的手腕，活动我们的手腕。接着我们让肩膀稍微活动一下。开嘎周都懂后哦，等一下我们暖身完就接着我们接下来的运动。开嘎来周运动喽！待会我们要做的是拳击的运动。那我们拳击它会需要用到我们全身的力量。我们的右脚跟左脚会像这样子一前一后，让我们的左脚面对正前方12点钟的方向，让我们的右脚朝向2点钟的方向。好，想象我们地板上有一个大时钟哦，左脚朝向正前方12点钟的方向，我们的右脚朝向2点钟的方向。好，在我们开始之前我们可以让肩膀稍微活动一下。接着我们让2只手抓好在我们的下巴的位置，记得我们的手掌心面对自己的下巴。好，让我们让身体跳一跳，让我们的膝盖有弹性。回来之后我们的脚，记得我们的右脚不要踩死在地板上哦，所以我们的右脚的脚跟会轻轻的抬起来，
好，我们先练习刺拳，就是我们左手刺拳伸直，让我们的手臂往前延伸，手臂靠近我们的下巴，眼睛看着正前方。回来之后，我们要打出右手直拳的动作，直拳。一样，我们的手臂向前延伸，注意我们的中指都要面对正前方，不要让我们的手臂掉下来，也不要让我们的手腕抬得太高。好，让我们的拳头面对正前方。打出去的时候啊，记得我们让你的手都要打在自己脸的高度，打在自己脸的高度，不要打得太低喽。好，调整一下呼吸，我们的手再摆好在我们下巴的位置，先做出刺拳、直拳。接着我们做出上勾，上勾我们就是由下往上，要注意我们的手肘一开始就要帮我固定好位置了，千万不要做出捞东西的动作哦。所以我们手肘固定好，从后面打上来，回到这个位置之后，我们再换边，好，回到下巴之后再换边。好，调整一下呼吸，我们先把刚刚的4个动作衔接在一起，刺拳、直拳、上勾。上勾，很好，肩膀放轻松，刺拳、直拳、上勾、上勾。记得在我们打出去的时候，我们的身体、我们的脚要跟着去转动，因为我们拳击其实是靠我们脚去出力，慢慢的把力量带到我们的身体，最后再让我们的手往前延伸，把力量带出去。好，调整一下呼吸，让我们的左脚面对正前方12点钟的方向。让我们的右脚微微的往外，朝向2点钟的方向，双手摆好在我们的下巴的位置，让我们的右脚的脚跟略微抬起来，不要踩死在地板上，膝盖微弯，吐气之后我们就开始刺拳、直拳、上勾、上勾。好，待会我们要做出第5个动作，我们要把侧勾加入在里面。等一下前面4个动作是一样的哦，刺拳、直拳、上勾、上勾，回来之后，我们再做出右手的侧勾。侧勾啊，我们的手臂跟地板是平行的，一样，我们的手臂拳头面对正下方，手掌面对正下方。回来，我们再一次把5个动作衔接起来：刺拳、直拳、上勾、上勾、侧勾。好。在我们最后第4个动作跟第5个动作中间，我们记得先把身体拉回来，再做出侧勾的动作。好，动作不要太急躁哦。手放好在我们下巴的位置，刺拳、直拳、上勾、上勾。回来之后，脚先回到原本2点钟的方向，再做出侧勾的动作，这样才会有力气哈。好，调整一下呼吸，手帮我放好到我们下巴的位置。刺拳、直拳、上勾、上勾、侧勾，很好。回来，让我们拳击是一个有节奏的运动，所以在家都可以跟着自己的速度去操作。好，我们试着把速度加快。刺拳、直拳、上勾、上勾、侧勾，回来。好，记得身体要出力哦。刺拳、直拳、上勾、上勾、侧勾，很好。大家要注意老师的脚要跟着去转动哈，刺拳、直拳、上勾、上勾、侧勾，很好。回来之后我们再一次哦，刺拳、直拳、上勾、上勾、侧勾，好，身体要去旋转，好才会有力气。调整一下呼吸，刺拳、直拳、上勾、上勾、侧勾，好，让我们让双手打开。肩膀稍微活动一下，等一下我们进入第2套组合拳，调整一下呼吸。2只手我们可以先抓起来，活动一下我们的手腕。好，脚可以动一动。让我们回到我们拳击的姿势，让我们的左脚面对12点钟的方向，让我们的右脚朝向2点钟的方向。好，2只手我们一样，先放好到下巴的位置。膝盖略微弯曲，我们的右脚脚跟稍微抬起来，不要踩死在地板上哦。等一下的动作啊，我们会先从上勾拳开始，待会我们先做出上勾拳，一样，让你的手肘固定好，让你的拳头
在我们下巴的位置就要停住喽。回来之后，我们就要变成做出肘击的动作。肘击的动作啊，我们的拳头会贴在我们的身上，用我们身体去甩动的力量甩出去。这个时候，我们的手肘会面对正前方，所以想象一下，我们是用手臂的力量去攻击你的对手。好，再一次哦，我们先做出上勾拳的动作。回来之后，我们的手贴好，这个时候我们身体就会略微往后仰了。接着我们再做出肘击的动作，就会很有力量哈。接着回来之后，我们要再做出第3个是闪躲的动作。闪躲的动作啊，我们身体会像一个 U 字形一样，画一个英文字母的 U， 慢慢的蹲下，再起来，去闪避敌人的攻击。这个时候你会发现你的大腿会需要用力，好，那我们把刚刚3个动作把它衔接在一起。先从上勾拳开始，上勾，肘击，接着做闪躲，非常好。上勾，肘击，回来之后去做闪躲的动作。在闪躲的时候啊，我们的手都要贴在我们的下巴的位置，手不能放开来哦。好，手放好，接着我们要做出第4个动作。先从上勾、肘击、闪躲回来之后，再帮我快速的出刺拳、直拳，第5个。好，所以我们5个动作，待会我们就把它衔接在一起。上勾、肘击、闪躲、刺拳、直拳，很好。上勾、肘击、闪躲、刺拳、直拳要稍微速度加快哦。刺拳、直拳，非常好。再一次哦，上勾、肘击、闪躲之后，刺拳、直拳。那在我们打最后一下直拳的时候，记得我们的身体一样要转动，尤其我们的脚去转动。所以在闪躲起来的时候，我们的脚先踩稳哦，调整一下呼吸，手放在我们的下巴的位置。上勾、肘击、闪躲、刺拳、直拳，非常好。再一次哦，上勾、肘击、闪躲，蹲下去，刺拳、直拳，很好。让我们慢动作再一次哈。上勾的时候记得打上来，我们的手肘固定好，拳头落在我们下巴的位置。肘击的时候，我们的右手贴在我们的胸口上，再挥出去，靠我们手臂的力量。接着回来闪躲，我们要画一个 U 字形，慢慢的由下往上。最后刺拳跟直拳，我相信大家都很熟悉，做出往前延伸的动作，非常好。再一次哦，上勾、肘击、闪躲、刺拳、直拳。那如果在家可以的话，可以慢慢的把速度加快。这个时候你会觉得心肺有点提升，有点喘，是正常的。上勾、肘击、闪躲、刺拳、直拳。那在闪躲的时候，我们的脚就会需要去出力，把我们的身体抬上来哦。上勾、肘击、闪躲、刺拳、直拳，再一次上勾、肘击，先闪躲，回到原本的位置之后，刺拳、直拳，非常好。上勾、肘击，闪躲之后，刺拳、直拳。好，那我们今天的拳击运动就到这边结束。开嘎周都懂后哦。开嘎来做运动喽。待会啊，我们要做的是肌力的训练。等一下会有2个动作，会主要是训练我们的大腿的前侧跟我们的臀部。那第3个动作啊，我们会训练到我们上肢的肌力，还有我们的核心的力量。好，第1个动作啊，我们会先从深蹲的动作介绍。深蹲的话，我们让2只脚左右打开来，打开的宽度啊，我们就差不多跟我们的髋关节到肩膀的宽度一样宽就好。好，所以有些人他习惯可能站得跟髋关节一样宽，有些人习惯脚再开一点点，跟肩膀一样宽都可以哦。好，那深蹲的话，我们手可以放在前方去保持平衡，吸气，慢慢的往下蹲，想象一下后面有一张椅子，我们要把它坐下去哈，吸气往下。吐气，再慢慢的站起来。好，再一次哦，吸气往下，记得我们的脚跟要踩稳，往下蹲，吐气起来。好，注意我的膝盖，膝盖要对准我们的脚尖，慢慢的往下蹲，
在我们移动的过程，我们的膝盖都不能有晃动哦。吐气的时候，我们站直。站直的时候，我们会让身体往天花板的方向延伸，身体抬头挺胸，吐气往上。吸气，慢慢的往下蹲。吐气，慢慢的站起来。那如果从侧边看的话，我们会让屁股微微的往后，上半身会略微的往前倾，是自然的现象。吸气，往下蹲下去。吐气起来，做的过程当中，我们千万都不要驼背，记得要抬头挺胸，调整一下呼吸。吸气往下蹲，慢慢的往下，吐气起来。那我们在做运动的时候啊，都要保持呼吸吐气，这个动作就会去训练到我们的大腿的前侧，还有我们的臀部。待会我们再做一次，等一下我们可以练习一下，调整一下这个速度。下去的时候，我们可以做慢一点点。吐气的时候，我们一气呵成，大概花1秒钟的时间，我们就要让整个身体抬起来咯。好，所以下去我们大概花2-3秒的时间，慢慢的往下蹲。吸气，慢慢的往下蹲。吐气，花1秒的时间，我们就站起来。好，再一次哦。吸气的时候，我们慢慢的往下，大概花2-3秒的时间，慢慢的往下。吐气，起来。1秒的时间，我们就要让整个身体站直。好，那要蹲到多低呢？如果可以的话，我们尽量让我们的臀部蹲到膝盖的后方，像我一样，慢慢的往下蹲到膝盖的后方。吐气，再站起来。往下的时候，蹲到我们膝盖的后方，慢慢的往下蹲。吐气，再站起来。待会啊，我们可以练习一个进阶版的深蹲，动作跟刚刚是很像的。只是我们让其中一只脚稍微踮着，这个时候比较多的重量就会落在我们踩稳的这只脚上面。好，踮着的这只脚就会比较轻松一点点。那身体也不能歪掉哦，所以我们身体还是要维持在同样的位置。慢慢的吸气往下蹲，吐气站起来。吸气，慢慢的往下蹲，吐气站起来。那一样记得左右要换边，所以我们可以换另外一只脚。让我们的右脚先踩稳，左脚轻轻的踮着，抬头挺胸，吸气，慢慢的往下蹲，吐气，站直，吸气，慢慢的往下，吐气，站直，很好。下一个动作啊，我们会做的是前跨步的蹲。如果从侧边看呢，我们就想象一下。前面有一个水沟，我们要把它跨过去。手一样放在我们的胸前，往前跨，就蹲下来。推回来的时候，就会需要用我们前脚的力量把身体推上来。再一次哦，吸气往下跨出去，吐气用我们前脚的力量把身体推回来。做动作的时候，记得左右要换边，身体抬头挺胸，往前跨出去，吐气推回来。往前跨出去，吐气，推回来，往前跨出去，吐气，推回来。那跨出去的时候啊，我们让2只脚的角度都是90度的，什么意思呢？跨出去的时候，前面的这只脚，小腿跟大腿是90度的，后面的这只脚，小腿跟大腿一样是90度的。接着我们再推回来，2只脚的动作是一样的哦。吸气往前，吐气回来。以上啊是这2个下肢的动作，主要都是训练我们的大腿的前侧，还有我们的臀部。那在家做的时候啊，我们可以一组做个大概8到12下。那中间我们都可以稍微休息，喝个水，喘口气。那我们每天可以做个2-3组，然后就可以去增强我们下肢的肌力，跟我们臀部的力量。好。第3个动作啊，我们会去训练到我们上肢的肌力，还有我们核心的力量。这个动作啊，有点像毛毛虫在爬行的动作，所以等一下我们会需要准备一条瑜伽垫。帮我站在瑜伽垫的后方，调整一下呼吸，尽可能的让我们的身体往下弯下去，让我们的手慢慢的靠近地面，靠近瑜伽垫，身体慢慢的往下弯。这个时候，你可能会感觉到我们的腿后侧跟我们的腰还有我们的背都被伸展开来。
手碰到之后啊，我们靠我们手的力量，慢慢的往前爬行。手掌记得紧贴在瑜伽垫上，手肘停到我们的这个肩膀的正下方，好，手掌也停在我们肩膀的正下方，再慢慢的回来。回来的时候记得要让身体抬头挺胸，这个时候我们要调整一下呼吸，才不会头晕哦。再一次哈，调整一下呼吸，慢慢的身体往下弯下去，双手碰到我们的瑜伽垫。这个时候往前走的时候，我们的手掌都要贴紧在我们的瑜伽垫上。让我们的双手停在我们的肩膀的正下方，你会感觉到我们的肚子要出力，身体不能掉下去。把我们的身体撑起来，再慢慢的回来。回来的时候啊，我们的脚跟会先碰到地面，接着再慢慢的站起来。站起来的时候，记得调整一下呼吸，调整一下呼吸。好，再一次哦，身体往下弯，手先碰到我们的瑜伽垫，手指头碰到之后啊，我们再慢慢的往前走。检查一下我们的双手有没有在肩膀的正下方，手用力的往前推，把身体推上来。接着我们再慢慢的回来。好，回来的时候我们可以稍作停留，调整一下呼吸，不用急着下去。准备好之后，我们再做第二个，慢慢的下去，手往前，碰到瑜伽垫，两只手啊撑好，好，靠我们手的力量把身体推上来。记得动作的过程中都要维持呼吸吐气哦。回来之后调整一下呼吸。如果做的过程当中手腕会不舒服的话，记得我们可以稍作休息，或者是我们可以稍微活动一下我们的手腕，因为这个动作对于我们手腕的压力相对会比较大一点点，所以有些人在操作的时候可能会觉得手腕会有点不舒服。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稍作休息一下，去活动我们的手腕。那记得在运动的过程当中都要记得暖身，调整一下呼吸。好，我们再一次哦，肩膀稍微活动一下，我们让你的双脚站在我们的瑜伽垫的后方。这个动作啊，主要是训练我们的胸部、手臂的力量，还有我们的核心的力量。所以记得我们的手伸直在这个肩膀的前方，我们的身体不能掉下去哦。好，身体往下，碰到之后我们慢慢的往前，不要让身体掉下去，我们把身体撑起来。接着再慢慢的回来，脚跟碰到之后，我们慢慢的站起来，调整一下呼吸。我们做最后一个，往下弯，手碰到之后往前走，手停留在我们肩膀的正下方，再慢慢的回来。回来之后，我们就可以调整一下呼吸。好，那我们今天就会到这边训练到我们的大腿的力量、臀部的力量。还有我们的核心跟我们上臂的力量，大家做到懂后哦。